说到岳飞，想必大家并不陌生，他是一个集智慧、勇敢、正义于一身的存在，他的英雄事迹从古至今都被广为流传，不管是岳母赐字还是三句诏书，都被说书先生声情并茂地讲述给世人。但是自古英雄多薄命，骁勇善战的岳飞惨遭小人陷害，带着一腔精忠报国的热忱含冤而亡。而提起岳飞墓，相信很多人也都知道，原本墓前跪着五座铜像，他们浑身赤裸，双手被反铐在后面，他们就是当年合谋以莫须有的罪名诬陷岳飞造反的五个人，分别是秦桧、秦桧的妻子王氏，还有秦桧的手下张俊、莫奇谢及罗汝吉。不过现在岳飞墓前其实跪着的人并没有五个，而是四个。那么第五个人是谁？他为什么不再跪了呢？是人们误解了他，还是另有隐情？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史料危机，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跪在岳飞墓前的人。一、秦桧和王氏。说第五个人之前呢，我们还得先看看现在依然在岳飞墓前跪着的四个人，他们都做了什么事。为了光复旧土，南北重新统一，维护文明和进步，岳飞不屈不挠地奋斗了后半生，就算到了生命的最后一刻，依然屡见着自己尽忠报国的誓言，表现了一种崇高的爱国精神和民族气节。这是著名历史学家和宋史研究专家王曾玉先生对岳飞的中肯评价，可谓是诠释了他后半生的所作所为。岳飞是民族英雄，是南宋时期抗金名将、军事家、战略家、书法家和诗人，位列南宋中兴四将之首。北宋崇宁二年，岳飞出生在河南汤阴县一户普通的农家之中。据说他出生的时候，天降异象，有大秦飞鸣于屋檐之上，父母便为他取名为岳飞，字鹏举，希望他有朝一日可以如大鹏一样乘风而起，扶摇直上九万里。岳飞倒也没有让父母失望，他自幼便表现出了不寻常的一面，沉默寡言的他常负气节，尤其喜欢研究兵书。等到稍大一点的时候，岳飞又对武艺着迷，拜了不少武学大师为师，使得他骑马射箭样样精通，能左右开弓的他一度被称为一线无敌。岳飞生逢乱世，却始终不改忘国之忧愁，他四次从军，拉扯起了支撑南宋的岳家军，他挥师北伐，以杰出的军事才能让金人闻风丧胆，他是民族的脊梁，是永远不败的名将。可岳飞的生平又是一场悲剧，他渴望在战场上为国尽忠，却中了来自朝堂的毒箭，他竭尽所能地为国燃尽最后一丝光热，结果换回的却是身首异处。每次提到岳飞，我们都惋惜不止，但每次提到岳飞，我们也都会想到陷害他的秦桧。秦桧是永远无法被洗白的佞臣，他跪在岳飞的坟前，永世不得翻身，他要赎罪，要为自己的所作所为付出沉重的代价。秦桧很厉害，至少在当时做到了只手遮天，他是南宋初期最有实权的人物，曾前前后后担任朝廷的宰相19年之多，这样的一号人物不思如何挽救朝廷面临的危局，而是一味的主和、割地、称臣、纳贡，是秦桧对待金兵的三大法宝。而岳飞恰好是和他相反的，岳飞认为求和就是妥协，而妥协却换不回和平，因为贪婪者总是不知道满足，所以岳飞的态度就是战，
随着岳飞在战场上屡建奇功，宋高宗和秦桧等人开始坐立不安。一味想着与金兵求和的他们，决定先拔掉岳飞这枚钉子。就在岳飞所向披靡、一路高歌时，宋高宗以12道金牌召回了岳飞，之后便将其关进监狱。岳飞有心而无权势，他的呐喊最终成为了被秦桧施加莫须有罪名的借口。最终，秦桧冤害了岳飞。王氏是秦桧的妻子，那么他在秦桧冤害岳飞这件事上又做了什么呢？其实是教唆和添油加醋。当秦桧拿下了岳飞父子，并把他们下狱之后，朝廷里很多人都为其鸣不平。有人质问秦桧，岳飞犯了什么罪？秦桧支支吾吾，回答出了3个字：莫须有。大家想，岳飞这种级别的大将，凭莫须有3字就能定死罪吗？而就当众人斥责秦桧时，他的妻子王氏却在一旁提醒众人：放虎易，擒虎难。就这样几个字，彻底把岳飞推向了悬崖。所以在全国各地几乎有秦桧跪着的地方，那就一定少不了王氏。二，张俊和莫奇谢。张俊起初很有名，也是积极的主战派人物，一度被誉为南宋的名将，是南宋中兴四将之一，曾经在对敌的战争中也取得了几次胜利，使得自己有了些许名气。可人总是会变的，张俊也是这样，他在为政上远远比岳飞来得更加圆滑，这也让张俊在宋高宗和秦桧眼里显得异常可爱。在张俊看准了宋高宗和秦桧想收回兵权时，他就主动请纳宣抚司兵权，以至于使得宋高宗、秦桧乘势罢三宣抚司，当然也趁机收回了韩世忠和岳飞的兵权。之后张俊协助秦桧推行乞和政策，然后又积极帮助秦桧制造伪证陷害岳飞。莫奇谢此人如果不是和岳飞挂上点关系，历史上或许知道他的人很少。他是秦桧的忠诚拥护者，后来也做到了丞相之位，不过此人却积极贪婪，原本只是依附秦桧，后来却与秦桧争权，结果遭到了罢黜。而他在陷害岳飞这件事上也是出力颇多，岳飞的实际罪名就是此人费尽心思找出来的，比如说诬陷岳飞虚报军情，再比如说造谣岳飞私自逗留淮西等等。所以莫奇谢跪在岳飞面前也是应该的。三，罗汝吉。罗汝吉此人在历史上的名气也不大，后来到了清朝之后，有人认为此人也是岳飞被陷害的帮凶，于是就有人把罗汝吉的像也跪在了岳飞的墓前。可是到了后来，经过时间的洗礼，岳飞墓前这些人需要重新铸造，据说主持铸造的就是鼎鼎大名的李卫。李卫可以说是地地道道的大清官，而我们现在在西湖所见到的岳飞墓前跪着的人像，就是在那个时候重铸的。李卫认为罗汝吉只是秦桧手下的一个办事员，让他跪在岳飞墓前饱受人们的唾骂还不够资格，如果把罗汝吉这样的人物都铸造出来，那人可就很多了。于是就在这次的重铸中去掉了罗汝吉的人像。其实真实的历史也是如此，罗汝吉是依附秦桧的，在岳飞被害一事中与御史中丞何柱交张论岳飞的罪，这就是他所做的。仔细想想也确实，他的所作所为都是受秦桧的指使，而相比较上面说到的四人，他确实还不够资格。杭州西湖岳飞墓前原本跪着5个人，
现在少了罗汝吉，只剩下了秦桧夫妇、张俊、莫奇谢四个人了。不过在其他的一些地方，跪着的人并不全是这四人。不过无论怎么少，秦桧夫妇都是少不了的。但话又说回来了，秦桧是岳飞被陷害这件事的罪魁祸首吗？当然是。不过还有一个更为可恶的人，他就是下令除掉岳飞的宋高宗赵构。所以最该跪下的人应该是赵构才对。作为一个皇帝，不能任人唯贤，不能明辨忠奸，以奸臣为忠臣，以忠臣为佞臣，这样的宋朝又怎能不灭亡呢？岳飞死得不值，却永远被人们敬重。秦桧等人虽然大多数得到了善终，但却永远被钉在了历史的耻辱柱上，不得动弹。这或许就是历史的公正性吧。正所谓，正义和公道自在人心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感谢您的观看。如果您有什么看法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。我们下期再见。